OK，OK。怎么是用袋子装的 ？Oh my god， 这个第一次见用袋子装的，太落后了，他们连保鲜膜都不懂。你不要听价值嘛，落后啊。哦，他们这边的外卖好环保啊。那猪颈肉，猪颈肉太好吃了，好嫩啊！这个外卖没想到其貌不扬，那么好吃。这老板照片嘛，也太自恋了吧！好辣！沾点辣椒就去了。服务员来问了2次 ，Are you OK？ 服务员好好啊，帮我们去换了。太好吃了，这个菜好好吃，脆嫩脆嫩的，然后这肉臊子也非常香，我最好吃的菠菜。一看这个颜色就不辣。我就跟他说我这家店我们吃过，然后他毫无印象，然后他又跑到这儿来吃，然后顺路好不好？然后我就打开我5年前写的这个攻略给他看。还可以，真的确实还可以。这个很好吃，没想到5年前5年后评价是2级的。我们现在已经老到到处是故地重游了。5年前再来和现在来，感觉真的没啥变化。这鱼也太大了吧！突然一下就砰，停电了都，停电了，绝了！你看旁边拿手机打人，好像在看演唱会。天哪，这个 logo 似曾相识。好特别啊！没在其他地方吃到过。这好吃到想冲进去问厨师怎么做的。明天去滑一下。那不是滑滑梯啊，那只是走廊而已。哦，我还以为是滑。我也以为是滑梯。这还在漏雨，那个雨从那个洞里面就流下来了。走吧，买回去吃。Thank you。全曼谷最好吃的糯米饭。谁说的？像椰浆，它很艳，因为打上这个好点儿。又咸又甜，芒果好好吃。你放出来给我听吧，你直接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这会就是我很想你，我配乐。哒啦哒哒哒啦哒哒，红娘红的。哒哒哒哒哒啦的，呀呀呀呀呀 ，Blackpink。这哪个歌？没有这首歌。怎么没有这首歌啊？你这真的没有这首歌？你喝的什么呀 ？Blackpink。先吃这个哈。好好吃啊，好浓郁啊，就那种酸酸辣辣的那种，就是味蕾冲知道了就。要淋到那个饭上吃，好好吃啊！这才是味蕾冲击。哇，跟那个饭简直一绝！哇，好哇，酸酸辣辣，把椰浆拿走的冬阴功味道，是我喜欢的。好好吃。
真的菜，那个白菜什么？它很长的，但是很像煮的，然后很甜。哇哦！那个波鸡，我妈呀，海鲜也不行。我觉得好好吃。学中文太好了，有印象了，一层一层。地重游的感觉了。这是我3年前到曼谷来最喜欢吃的一家店。我一个东西。还专门跑来吃，然后又最贵。这顿饭是我觉得花钱花的最不值的一顿。我们现在来按摩了。肉臊捞面，也很港式啊，这个做法，还有云吞，我觉得自己在香港伊面的感觉，肉挺好吃的。啊，这汤好好喝，这是我最喜欢的那种清澈的肉汤，太好喝了。泡腾片，不知道为什么有种喝下去很健康的感觉。如果大家要装修的话，可以来逛，但是呢，逛了也是没什么意义，因为你也运不回去。你光闻，你就能闻到它里面那个香味的层次，喷香真的，喷香的。它牛也很嫩，沙也很香，完美融合，好软啊！里面都是蟹肉，锅巴的蟹肉。哦，好好吃，好幸福，好幸福。泰国人现在有多能吃辣？吃个 brunch 蘸辣椒，不好意思，误会了，不是辣椒。